现在季节交替，有不少人都会有一些感冒的状况，很多人都会觉得，感冒应该只是影响到我们的呼吸道，然后特别注意，感冒其实会让我们全身的各处都发炎哦。像是前主播萧彤雯，他就说他1月初的时候一直感觉到自己有一些小感冒，当时他想说去买成药吃，应该就会好了吧，但没有想到越来越严重，变成了干咳、鼻塞，甚至连声音几乎都要没有了。到医院去检查才发现，原来他已经变成了鼻窦炎。他说因为这个浓鼻涕都粘在他的声带上面，所以让他是没有办法说出话来的。还好后来经过治疗，目前是康复的。另外一位是艺人王嘉良，他就说了，他女儿最近迎来一次他人生当中第一次的感冒。他女儿症状也很特别，是吃什么吐什么，连他自己都中标。他自己呢也是脸色发白，甚至呢也是吃什么吐什么，还有拉肚子跟胀气的状况。他也自嘲说，他每一次感冒，他几乎都是肠胃型感冒的代表。我想问一下刘医师哦，其实我们很多人感冒第一次的时候都是上呼吸道的症状嘛，但是像这个主播，他其实一开始是感冒，后来变成鼻窦炎。你说要特别小心哦，感冒可能有些续发在不同身体的位置。哦，对，一般来讲，我们大部分是这样，我们说可以这个病人来进来，他如果是呼吸道的症状，我们可能就说你就是感冒。那感冒其实我们就像刚刚提到，我们有所谓的分细菌性跟这个病毒性。对，如果是细菌性的，大部分它会比较局限在我们固定的位置，所以说呼吸道位置可能就是在那个地方可能变得更严重，那比较不会跑到其他地方。像一些细菌性扁桃腺发炎，你就一直喉咙痛。对，像有些 A 型链球菌啊，或者是什么这个我们肺炎链球菌啊，或者金黄色葡萄球菌啊，这些基本上它如果感染这些细菌，它就在局部的地方一直往严重度走。可是如果是病毒性的时候就比较难说，有时候它一开始甚至出现的症状是很多元的，包括说它可能只有高烧，甚至一开始出现是肠胃症状。所以有时候你第一时间去，有的医师说你这应该是一个肠胃型的问题。就像刚刚讲的，有些医生就会说你叫肠胃型感冒。对，那对可是对我们来讲，其实它没有真的叫做肠胃型感冒，在我们医学就定义就是肠胃炎嘛，它就是对，就是一个肠胃炎。可是有的人奇怪，怎么拉了1、2天之后，肠胃没有变好以外，他甚至还多了呼吸道的症状。这个就有可能就要去考虑说，可能这个病毒它本身是会到处器官乱感染的影响的部分。那所以像当时如果在新冠的时候，也有很多民众是因为腹泻而导致被发现是有这个 COVID 的感染，甚至在流感也是，我们在临床也都有遇过，他高烧合并肠胃拉肚子，结果到时候一验就是 A 流的。呼吸道觉得喉咙一点点还好，他反而是觉得会不会拉肚子拉到脱水，主要症状在肠胃道。对，主要症状都在肠胃道。对，所以对我们来讲就是说这种。症状反而不典型，甚至有一些它涵盖2个器官系统以上的疾病，你甚至就要考虑是一个病毒性的问题。对，不过想问一下，其实鼻窦炎的症状有些时候它会没有症状，有时候它症状像鼻塞跟感冒很相似。对。那我们刚刚讲到说，这个鼻窦炎为什么会到时候会走到声音沙哑？那当然有一些病毒它一开始侵袭性很强，你第1天就沙哑了。那个很常见，像我们在小朋友看到哮吼，就是所谓的副流感病毒，它一感染的时候，它就走你的下呼吸道，那声带旁边周围就水肿。1、2天就沙哑了。这一种会是一开始就沙哑的，大部分后面都咳得相对比较厉害，因为它一开始都走下呼吸道。那如果在你是感染了一段时间之后才出现这种沙哑的，可能就像鼻涕倒流，它倒流鼻窦炎，结果造成周边组织慢慢的水肿。然后发炎，然后肿胀，所以到时候声带水肿也会出现这个沙哑的问题。那这时候就会考虑，因为你的病程的关系，然后包括症状上黄鼻涕，甚至有的人会这个眼窝旁边周围会胀痛感，甚至头痛。那这时候就要考虑要使用抗生素的时机。不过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如果假设今天的症状是鼻塞，有3种可能哦。有些人是鼻窦炎，有些人是感冒，甚至慢性的过敏性鼻炎，也可能其实症状就好像我一直在感冒中鼻塞好不了。除此还有另外一种叫做慢性咳嗽。我想问一下何医师哦。我们观众朋友，如果今天在咳嗽多久的时间，持续一直在咳，其实就可能有问题。我们一般急性是指说这个3周以内，所以一般会觉得说，这3周以内好像有点像类似感冒。可是现在很多就是尤其在这个疫情之后，口鼻嘛，常常会有这种超过3周以上的咳嗽。那超过3周就叫亚急性，那如果进展到8周以上、2个月以上，我们就觉得它是慢性。那慢性的话，其实我门诊现在大概有一半都看这样的病人，然后那这个你说你门诊有一半的人都是慢性咳嗽来找你？对，因为附近有些诊所他看不好，就看了3次5次，然后就转过来，怕说有其他的问题。那我们从最轻微的开始讲，比如说最轻微的就是一些我们说讲支气管肺炎，这个支气管炎，那或是鼻子过敏，鼻塞好不了，鼻窦炎，这都算轻微的。什么叫轻微的？就是说，我这用抗生素一些症状治疗药物可以治疗好的。那另外一个比较轻微的，比如说胃食道逆流，有些人他工作压力很大，日夜轮班，他就感冒。结果他就睡得更不好，更容易胃食道逆流。那我们加一点胃药就会好的。不过观众朋友可能也会觉得很难想象嘛，因为我知道是咳嗽，但是竟然是肠胃道出现一些问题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喉咙这个地方其实有点像台北车站4通八达，上面鼻子、嘴巴，下面胃跟肺都会来这边汇集。
所以等于说，其实全部的地方都可能会出现的症状是用咳嗽来表现。对，那他会跟他讲说啊，我久咳不愈，那我就要分他到底从上面来的还是从这个下面来的。那另外就是我们这个呼吸道专门的，比如说这个气喘，尤其这个 long COVID 之后，大家的免疫系统都有点 hyper， 就是有点过敏的表现都已经特别的明显，所以有时候会这种久咳，我们真的找不到原因，其实后来发现其实是有点气道过度敏感，它是一种气喘的表现。是，对。那当我们最怕，其实就是包括我们这种癌症啊，这个真的是就是或是肺结核这种比较慢性的感染。所以其实就是后面我们看到一个就是算中年的女性，她在中南部，她就来我的这个门诊就医那门诊就医之后，因为她就说啊，她咳了大概7、8个礼拜都没咳好，那外面诊所真的看了好多次那不看则已，然后一看我们就通常会照2张 X 光片，一个是看这个鼻腔的部分，看有没有鼻窦炎。这一张，看到就其实她的这个右边的鼻窦其实是有这个鼻窦炎的。对，结果好死不死，她除了这个鼻窦炎以外其实肺部还有一颗东西啊。这一张就是当天照的 X 光，对，照了 X 光片，那我们看到大家就知道不太妙了，但是不能100%确定就是不好的东西，所以我们还是切了一个电脑断层。那电脑断层切出来之后，就像我们左上这张图，这个其实癌症或是肺结核是一半一半，但是我们就是伸了那个支气管镜进去去帮它做切片，结果出来不幸是这个肺腺癌，所以就是还好他算蛮乐观的，所以他蛮积极配合治疗，而且到时候有标靶突变，所以吃的标靶突变的药反应还不错。所以其实他本来的症状是咳嗽，而且其实是咳7到8周的时间而已。不过到时候出来是2个问题一个就是鼻窦炎，另一个当然大家比较害怕就是肺癌的造成。所以大家如果是慢性咳嗽，一定要非常小心。没错，感冒因为太常见到的症状就是咳嗽啊，甚至还有肠胃的状况。吴医师有穴道可以帮我们同时调理这2个地方啊？对，我们今天介绍3个穴道。第一个穴道呢是在我们的鼻子旁边，鼻子旁边叫做迎香。那这个迎香呢，它其实就像刚刚那个淑慧说的，对不对？这个黏膜都是不健康的时候很容易，所以我们这个鼻腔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旁边这个门呐，这守门的这个地方叫迎香穴。那它很好找，就是在我们的鼻孔旁边，跟我们的法令纹的交接，然后这个交接有没有？这个地方。那这个迎香呢，要按的时候不是这样很柔的，你要这样按的时候要往眼睛这个地方这样，然后要这样酸酸的顶一下，然后顶一下。然后再放松，然后最好呢，顶的时候要稍微顶1秒再放松这样，然后这个呼吸完了以后，那再来就是合谷穴。我们在 COVID 的时候，我们戴口罩，我们还是很害怕，对不对？那这个部分呢，在这个我们有个合谷穴，这个广效，就像广效抗生素一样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就用上去，它对我们的脾胃、大肠都很好因为它又跟我们的肺呢，在中医来讲，它的经络跟我们的这个什么大肠跟肺是相表里的，所以你按它，其实就会说，顾到我们的肺所以这个部分你按下来，就是这凸出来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合谷穴，而且它会帮助我们刚刚的迎香，这个是比较远端的穴道，那比较近端的在鼻子这里，所以你看一个远端一个近端，而且如果你右边鼻塞，我们就要什么用我们的左边的这个迎香，它是走对侧的右边呢管左边的鼻孔这样2边，所以有时候按一按早上起来就觉得什么眼睛都舒服，鼻子也舒服。那还有一个呢，真正在调理我们的体质的一个穴道叫做定喘穴。那这个定喘穴也很好找，你只要把头低下来的时候，在我们的后背上面，整个颈部后颈部。那这个后颈部呢，从这个睡枕头的地方往下，那因为你头是往下，所以你就会发现有一个椎体，脊椎呢特别大。就到大椎，大椎旁边呢，大概0.5寸的地方，就是我们的什么？在这里就是我们的这个定喘。那它定喘呢，在中医来讲呢，它有可以急救所以我们会什么？有时候会给它这个地方给它用热灸啦，有没有艾粒这样？然后另外就是我们还可以来给它什么 DIY 来给它做一个调整跟体质的调整，肺气的一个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可以吗？有用这个什么吹风机吹啦，远一点热的，然后再来就是要给它按摩。那这个按摩的时候，这2边这个定喘是2边，2个穴道在这里，这中间这个是我们的第7椎。大椎，然后旁边2边这样子按的时候压一压，压的时候那也可以，我们自己可以捏，用大拇哥食指这样子捏，左3圈右3圈，然后也可以什么这样推，
这样，在这个地方保持，每天都要弄啊，一天至少要按3次，尤其是你的很容易感冒的人。没错，因为感冒最难好的应该就是咳嗽。有很多人觉得，想要治咳都会吃枇杷膏，到底什么该吃，什么不该吃？其实含糖是关键啊，淑慧。对我自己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。我2月底的时候就是一次感冒，然后我大概吃了10天的药吧，然后就是一个尾巴，咳嗽就是一个尾巴，一直好不了，其他都好了，就一个好不了。我现在就跟我说，要不然你试试川贝枇杷膏好了。就我听起来很合理啊。我跟你讲，是真的没咳了。然后痰全部堵在这里，没咳了，痰全部堵在这里，比较甜呐。对，就是太甜，吃了太，因为川贝枇杷膏比较甜。对，所以后来我才发觉说，不对，我这个症状的时候，其实我不应该吃那么多含糖分比较高的食材。那所以这里跟大家分享，很多人在感冒的时候，其实水果的含糖分真的落差会蛮大的。这时候就提醒大家，如果你还是有热咳，然后咳嗽有痰的时候，其实含糖分比较高的水果暂时都先不要。比如说我跟大家分享，像释迦，像榴莲，像现在过来的芒果、荔枝、龙眼，都是含糖分很高的水果。真的在你热咳痰有很多痰的时候，就暂时我们先缓一下。像选择像莲雾啊、芭乐啊、苹果啊，这含糖分就相对少一点，那可能就会比较对我们来讲是比较适合的。是想要避免感冒，各种营养素都要补充哦。秋香老师要教我们增强抵抗力的料理。咳嗽、喉咙痛，那代表我们身体正在发炎哦。秋香老师今天用很少见的食材香椿，还有彩椒帮我们身体抗发炎。是因为彩椒很多维他命 C 嘛，那香椿其实是一个高营养价值，然后它一个抗氧化的效果跟消炎效果非常好。这个就是现在春天这个季节哈，就刚刚好是它盛产的季节。就像是你说你家有种。这是我家里的，然后呢，你去菜那个花市买1颗200块，然后可以像我已经种12年了。哇！它每一年在秋冬的时候掉叶子，春天的时候就开始长发芽，开始盛开就对了。开始盛开的时候，如果我这是下午摘的，它颜色已经有一点变。如果你一清晨去摘的话，就是每一片都是这么红的颜色。红色对，那这个是嫩叶的部分。那你在菜市场可以看到有一些老爷爷或老奶奶，他们会做一些香椿酱来卖，那你就可以拌面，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好抗氧化的一个食材。那我就把它就是切碎这样子哈。那这个里面呢，我会煮鲑鱼。那因为鲑鱼本身有油脂了，所以我这个上面撒的是少少的一个胡椒，先腌一下。对，那我没有放油哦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我把这个菇类呢就放在旁边，也没有放油。鲑鱼本身就富含油脂了。是，对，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放好的油，就是好的橄榄油再放下去后加这样子。好，那我给它稍微小一点的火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其实香菇这个菇类啦哈，其实也是生煎呢，对不对？对，也没有放油。不要放油，因为你如果这个菇哈一开始你就放油哈，你多少油都会不见。因为它是一个海绵体，它会把它吸到非常非常的干净。因为菇类会吸油，对，非常吸哈。好，那我就放了3种菇哈，就这样子，你把它放下去以后呢，那因为甜椒跟这个节瓜都是非常容易熟的，你半生熟都可以哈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香椿叶放进来。这个香椿炒饭也很好吃。那苏老师，我发现你会放在菇的上面，是不能放在鲑鱼上面。也可以啊，也可以的。但是因为鲑鱼，我等一下可能要翻面，那我一翻面的时候，它可能就是会焦掉，对不对？反正它打的味道就混在一起了。那我大蒜后加，但是我的红葱就先加，就是这样子把它撒上去。应该会啦，好，没有不会。蛮简单。到目前为止，我觉得我可以。好，那我现在我要加酒，酒就是加在鱼的上面。好，好，那盖上果盖焖一下。那在焖的同时，我想问一下淑慧老师怎么看待这道料理？它就是符合刚好我跟大家分享，你要照顾你的呼吸道系统，3个维他命你一定要吃到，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跟维生素 D。香椿就是一个维生素 A 很丰富的一个植物，它有一个特殊的辛香的味道，它本身的抗氧化性也很高，所以清除自由基，特别是保护我们的呼吸道黏膜被自由基侵袭的功能其实蛮好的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甜椒，甜椒维他命 C 含量很丰富，在蔬菜里面一般来讲蔬菜的维他命 C 一加热它就很容易
易破坏掉，所以你就是像类似像这种彩椒类的东西，你可以吃半生不熟的维他命 C， 你都还可以摄取得到。那菇类就是维他命 D 的来源，所以不管你是任何的菇，香菇、黑木耳、那个鸿喜菇，其实都 OK， 维他命 D 也都很丰富，还有鲑鱼也是维他命 D 丰富的来源。所以你把这些食材搭配在一起，那对你的呼吸道黏膜就提供了非常好的保护作用。哦，所以这道料理其实就是把我们刚刚说护肺的东西，维生素通通加进去了。对，没错。好，你看盖上锅盖多好用啊，对不对？鲑鱼已经半熟了嘛，好，那我们就是把这个菇呢，就是炒一下，因为刚刚有盖锅盖，所以那个蒸汽会让你的菇呢也很快速的熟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唯一担心的就是我这个鲑鱼有没有熟呢？那我们就是先把它翻面看看，就一次翻3条试看看。那像我们刚刚那样焖，一般是要焖多久？其实看你的鱼的厚薄度啦。OK， 大概来讲哈，时间大概是2分半钟左右。好，那现在我可以把这些椒加进来了，彩椒加进来。好，因为它富含维生素 C 嘛，所以我们晚一点下是比较好的哦。是，节瓜也下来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好，我们把蒜末，哇，蒜末就是撒在上面，对。这道真的很简单呢，我真的可以做。很简单哈，可以复制哈。好，来这个就是盐巴，因为只有那个鲑鱼有一点点盐，其他都没有盐哈。好，那胡椒哈。看你要黑胡椒、白胡椒都可以，但是这一个比较西式的，我们比较适合用黑胡椒哈。好，最后橄榄油淋上去，哇，最后才淋橄榄油哦。好，这样子30秒再盖一次，哇，对，30秒就可以了。30秒后，我们这个护肺的料理就完成喽。强化黏膜，提升防护力，推荐这道香椿石菇彩椒鲑鱼。香椿清香搭配香甜的彩椒，鲑鱼以菇类营养满分，补充 A、C、D， 稳住呼吸道哦。你有慢性鼻塞的问题吗？赶快回来教你4招帮你缓解鼻塞不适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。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欢迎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另外很重要哦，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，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。